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我在家正给二宝喂奶，离家2月的老公突然回来，我见老公面色凝重，不禁紧张起来。老公说：“等二宝睡着吧，我有话跟你说。”二宝吃奶以后就困了，我抱进卧室，没一会就睡着了。出来后看到老公冷漠的眼神，我失落地坐在旁边沙发，低着头说：“你说吧。”老公说：“我们离婚吧，我前女友回来了，我心里只有她。离婚后孩子1人1个，老大给你，老二跟我，房子给你，车子给我，存款给我足够生活的就好。如果你不同意，我们就打官司，我也会跟你抢孩子的抚养权。到时候你一个孩子的抚养权也不会有，更不要说房子了。”说完，老公扔桌上一份离婚协议书，就离开了家里。老公根本不需要我多说一句话，我也确实没说话，就这样全程听着，直到老公离开家里。我与老公张鑫结婚5年，二宝才1岁半。当时我跟老公年龄都不小了，认识半年左右就结婚了。婚后很快就有了大宝，老公想让我更安心地照顾孩子，就让我待在家里照顾孩子。老公对我一直体贴入微，我庆幸自己嫁了个知冷知热的老公。但在我怀上二宝以后，我跟老公开始变得有些疏远。后来知道，原来是老公一直忘不了的前女友回来了。我从亲戚那知道，老公之前谈的女友因为出国迫不得已分手，两人当时很是相爱。这样一算，老公跟前女友在一起已经快2年了。二宝出生好几天，老公才来医院探望，婆婆照看大宝，我妈照顾我跟二宝。虽然早就知道老公出轨的事，但是心里还是存有一丝期盼。但是老公的行为让我已经心灰意冷。我知道我跟老公离婚是早晚的事，但是真走到离婚这一步，我内心还是痛苦不已的。现在又被告知要失去二宝的抚养权，我更是难以接受。但是如果不答应，可能我连大宝的抚养权也会失去。如果我没有辞去自己的工作，我还有资本争夺抚养权。但是现在我已经脱离职场这么多年，重新工作很难胜过老公的经济能力，只能接受。但是我并不稀罕房子跟钱，我只想要自己的孩子。我先同意离婚，等我有能力，我会夺回二宝的抚养权。隔天我安顿好孩子，拿着离婚协议书就去老公公司。这会正是午休，公司没人。老公中午一般会在公司午休，我没打招呼，直接去了老公办公室。我刚到老公办公室门口，要推门进去，他的电话声让我推门的手僵在半空。什么？竟要拿我的二宝送给老公的前任当女儿？原来张鑫的前女友李安娜患有不孕症，她喜欢孩子，但是不能生。老公竟狠心地将我跟女儿分离，只为了圆前女友喜欢孩子的愿望。我绝对不能接受我的女儿被她父亲以这种名义夺走。这个婚，我不能这么轻易地离。现在公婆还不知道我跟老公要离婚的事，毕竟我给张鑫生下了2个孩子，公婆也很认可我，并不会轻易同意我跟张鑫离婚的。我离开了张鑫的公司，回到了家，正巧婆婆晚上要来看孩子。我故意将离婚协议书放在卧室化妆台上，婆婆进门就要看二宝，一进卧室就看到了我放在化妆台上的离婚协议书，抱着二宝连连叹气。随后婆婆抱着二宝来问我，是不是张鑫欺负你了？你跟妈说，妈替你讨说法。但是儿媳妇，离婚不是儿戏，不能意气用事，
婆婆说完，我就捂着脸，声泪俱下了，边哭边跟婆婆说：“妈，不是我想离婚，是张鑫要跟我离婚，我已经没办法了。”说完，我又泣不成声了。婆婆终究不是妈，终究还是向着她自己儿子的。婆婆表面是站我这边，坚决不会让张鑫跟我离婚，其实接着就跟他自己儿子说了：“我好歹生了孩子，凑合过吧。就算真离婚，孩子跟财产得留住，不能落到我的手里。”婆婆对我真心假意无所谓了，只要现阶段婆婆站我这边就好了。张鑫得知婆婆知道了我跟他要离婚的事，也是心情烦躁。张鑫本想着等我们离婚后再告诉公婆，婆婆现在提前知道了，肯定会从中阻拦，事情就变得复杂了。我跟张鑫离婚的事就被暂时搁置了，我要的就是暂时搁置，这样我才有充足的时间调查张鑫跟他女友婚内出轨的事实。虽然我一直在家照顾孩子，没什么社交，但是我也不是吃素的，人脉关系也是有的。我联系了我的好闺蜜陈米出来见面，她是外企高级主管，人脉很广，调查个人简直是毛毛雨大点的事。我将张鑫跟李安娜背叛我的事告诉了陈米，陈米一脸不屑地说：“我说什么了？我一直看不上来张鑫，早就提醒过你，就你把他当个宝，现在吃亏了吧？”我气得白眼陈米：“好了，别在这挖苦我了，事情能不能给办？不行我就走了。”陈米在企业再怎么高高在上，但在我面前没点架子，我一生气他就举手投降。好了好了，我错了，立马就给你办，怎么还急眼呢？说完，陈米就打了个电话：“我已经找人调查李安娜了，你就等我信，别瞎心思了，有我在，张鑫绝对欺负不了你。”说完，陈米不忘做出捶胸义气的举动。身穿端庄职业装的陈米做出这种动作很是滑稽，我没忍住，扑哧一声就笑了出来。没想到李安娜并不是那么单纯的人，或许张鑫也不真正了解她。陈米的动作很是麻利，也就2天，就把李安娜所有的资料摆在了我面前，就连李安娜小时候在哪个幼儿园上的都调查了出来。我并不关心李安娜那些无关紧要的经历，我在乎的是她为何不孕，又为何要夺走我的女儿。我以为李安娜只是喜欢孩子才夺走我的女儿，没想到她竟是另有所图。李安娜并不是不孕，而且还有一个2岁多的儿子，想想就知道这个孩子是谁的。张鑫跟李安娜一直没有断联系，有个孩子也是很正常了。李安娜的儿子患了急性白血病，需要骨髓移植才能有治愈的可能。看到这，我全身不寒而栗。没想到张鑫竟是这么狠心的人，我的二宝也是他的女儿啊，他怎么忍心让他1岁多的女儿去做骨髓配型？为了他的前女友，不惜搭上我的二宝。我真是看透了张鑫的冷酷无情，我是绝对不会让张鑫带走我的孩子的，绝不。对于老公跟李安娜的目的，我已经摸透。跟陈米简单吃过饭后，我们就各自离开了。陈米让我有事随时联系他，我心里感觉有了依靠，变得安心了很多。回到家后，婆婆很是关心地问我吃过午饭没有。我点头应了一声，就去看二宝了。毕竟婆婆对我还是不错的。这个家最让我厌恶的就只有张鑫了。我看着午睡的二宝，心里满满的心疼。一想到张鑫的狠心，我的眼泪就会不自觉地流下来。既然张鑫为了小三狠心伤害我的孩子，我绝对不会让他们这对狗男女得逞的。直到深夜，张鑫才回家。他蹑手蹑脚地进来卧室，背靠着我躺下。没一会，呼噜声就响彻整个房间。
此时我们两个躺在一张床上，但好似中间隔着一座高山。或许就像我们现在的感情，已经有了隔阂，无法逾越。张欣每天半夜才回家，不用想我也知道他去了哪里。他宁愿每天陪伴李安娜的孩子，也不会多看一眼我跟他的2个孩子。如果在不知道他跟李安娜孩子的事之前，我会觉得他是爱孩子的。现在一想，只觉得他不配做我孩子的父亲。我搂着二宝，彻夜未眠，脑子里不断回想跟张欣结婚这些年的点点滴滴。曾经张欣也是一个好父亲，但是他太自私，他最爱的还是自己。隔天我还是像往常一样将大宝送去幼儿园，婆婆在家照看这二宝。去送大宝后，我跟陈米再次见面。陈米调查到，李安娜为了方便照顾孩子，就在医院附近酒店租住了一间豪华套房，是张欣出钱给租的。这张欣平时对我跟孩子却抠门得很，每月才给1000块钱，还让我省着花，但是给小三却租着每天几百的豪华套房。想想自己还真是可笑啊！对于婚内出轨搜集证据，我不懂，陈米却很在行。他跟我说，就算再愤怒，也要头脑清醒，懂法才能帮助自己。陈米将自己的一些方法告知了我，我先是一愣，随即惊讶地说：“还可以这样做？”陈米看我大惊小怪的样子，说：“哎，法盲真可怕，要是没有我，你这会估计就被张欣耍得团团转了。没有陈米的帮助，我可能真就傻乎乎的入了张欣跟李安娜的套了。此时我也知道自己该怎么做了。张欣应该没想到我会学聪明了。李安娜的儿子是重病，基本会有专门的护士24小时照看，他只需要在正常时间来陪伴孩子就好。所有李安娜每天都会住在宾馆里，张欣也是每天都会去陪她。俩人孤男寡女会做什么？这天我跟婆婆说回娘家一趟，婆婆没说什么，就让我回去了。我将二宝让我妈看着，借口有事就出门了。陈米开车拉着我在酒店门口等着。到了晚上9点多，张欣跟李安娜牵手回到酒店。我看着俩人牵手的模样，心里还是觉得不舒服。陈米见我突然攥紧的手，说：“好了，渣男就是渣男，不要再胡思乱想了。”我眼眶红着，微微点头。我听着手机传来张欣跟李安娜的对话，张欣对待李安娜的温柔是我从未感受过的。是时候了，我实名举报张欣在酒店嫖娼，酒店跟门牌号一并告知了警察。没一会，警察就赶到了酒店。警察强制敲开房门的时候，张欣跟李安娜吓得从床上跳起，四处摸衣服往身上套。随即警察把张欣跟李安娜的这幕都拍了下来。他怎么也没想到，自己怎么就被当成嫖娼给抓起来了。就这样，张欣跟李安娜被带进了派出所。警察给我打电话让我去派出所，没一会我就到了派出所。张欣看到我到来，好似救命稻草，让我赶紧证明他没有嫖娼。我一脸冷漠地看着衣衫不整的俩人，跟警察说了我跟张欣是夫妻。警察也是被我的回答说懵了。那李安娜是谁？他们2个不是嫖娼，那是什么关系？无奈之下，张欣说了他跟李安娜的真实关系。误会解除以后，我竟张欣保了出去。但是李安娜跟我没关系，我没必要救她，就让她的家人来领走吧。张欣也自身难保，只能将李安娜扔在了派出所。隔天，张欣跟李安娜的事就传开了。婆婆知道后大骂张欣。看着狼狈的张欣，我的心里没有丝毫的心疼，只觉得心里暗爽了一番。
我送完大宝去幼儿园后，就去了派出所，拿着户口本、结婚证，将那天张欣跟李安娜被抓录取的口供去派出所打印了一份。拿着这份合法的出轨证据，我瞬间松了一口气。我抬头看着晴朗的天空，心里觉得舒心了不少。最起码我有武器保护我的2个孩子了。我拿着证据找到陈米，并将证据交给了他，他让我放心回家，一切他来安排。陈米坚定的眼神让我很是安心。回到家后，张欣用异样的眼神看着我，说：“那天的事是不是你搞的鬼？”我懒得理他，径直进了卧室。张欣立马跟着我进了卧室，抓起我的手就大声质问：“你个贱人，到底是不是？你为什么这么做？你知不知道你的行为让安娜的名誉受到了很大的影响？”我一脸震惊地看向张欣，到这个关头了，你竟然还替那个小三担心？你这么喜欢他，就赶紧跟他结婚，你们俩过去吧。说完，我就将离婚协议书扔在了张欣的脸上。张欣愤怒地将我推到一边，看着离婚协议书，看都不看的答应了离婚。婆婆看了离婚协议书，愤怒地大骂我：“你个贱女人，原来早有预谋！”我不同意，我懒得搭理他们这对胡搅蛮缠的母女，收拾好行李，带着2宝就要回娘家。张欣一听我要走，当时就急眼了，跑过来质问我要将孩子带哪里去了。我早知道张欣不会轻易让我将孩子带走的，但是我也怕伤害到孩子，提前将大宝放到了我妈妈家里，特意嘱咐好，2宝毕竟还在哺乳期，我不能留下2宝，很是冷静地警告了张欣。张欣无奈，只好让我走了。隔天我就起诉离婚了。开庭以后，张欣没想到我将他跟李安娜在派出所的口供交给了法官，当即法官就判张欣婚内出轨是过错方，离婚就要看女方如何决定孩子跟谁，同时财产夫妻双方1人1半。我并不在乎财产分配，我只在乎我的2个孩子。当听到孩子抚养权归我以后，我激动地流下泪水。张欣整个过程没有说过一句话，好像已经提前预料了一切似的。婆婆则愤怒地不断骂我是个白眼狼。离婚以后，我带着2个孩子暂时住在了我爸妈家里，等待张欣处理离婚后的财产分配问题。陈米怕我独自带着孩子不放心，下班以后他都会来我爸妈家陪我。我安心地看着玩耍的大宝2宝，心里很安慰，最起码我的孩子没事。陈米看着我欲言又止的模样，我疑惑地问陈米是不是有什么事跟我说。陈米愤怒地说：“孩子可能会被张欣抢走。”我一脸震惊地说：“为什么？我们不是答应了官司？”陈米将张欣最近做的事情告诉了我，我当即吓得瘫倒在地。该来的还是来了，张欣跟法官再次起诉我才是婚姻里的过错方，并向法官提交了我婚内出轨的证据。我一头雾水，我何时出轨了？没过几天，我跟张欣再次对簿公堂。跟张欣出现在法庭的除了律师，还有一个人，是我的前男友刘礼。看到刘礼的出现，我当即不寒而栗。我没想到张欣为了夺走2宝，竟然背弃我们的约定，找到了刘礼。我跟张欣结婚的时候，不知道自己已经怀孕，怀的是我前男友刘礼的孩子。当张欣知道后，并没有选择抛弃我，而是接受了这个孩子，还说会当自己的孩子看待。听到张欣这么说，我内心很是感动，一直觉得张欣是爱我才接受了这个孩子。大宝出生后，她也当真的疼爱，并一直帮我瞒着婆婆。没过几年，我跟张欣迎来了2宝。
我以为二宝的到来会让我们的婚姻更加坚固，但是一切还是我痴心妄想了。我怎么也没想到，二宝竟成了张欣用来救他跟小三孩子的工具。现在张欣为了夺走孩子，不惜将大宝的身世公之于众，或许这会将他们父女的感情彻底毁掉。我不知道张欣给了刘礼什么好处，一口咬定是我婚内出轨怀了大宝，我竟无力反驳。所有的事情来得猝不及防，我跟陈米毫无招架之力，无奈法官又夺回了我的抚养权，我失去了二宝。我跪下求张欣不要将二宝带走，房子跟财产我都不要，我只要孩子。但是张欣跟他妈妈完全不理会我，无情地离开了。我哭得歇斯底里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回到家里，我看着二宝空荡的婴儿床，瞬间崩溃的泪流满面。但是我不敢出声，只是默默地哭。我怕爸妈担心，我无法接受失去二宝抚养权的事实。我不断恳求，才获得了每周末探视照顾二宝的权利。事情已经如此，我只希望张欣能照顾好二宝，其他的别无所求。很快，陈米打听到张欣已经决定让二宝骨髓配型救李安娜的儿子了。就这周末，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哭得不行。一想到二宝这么小就要遭受这种罪，恨不得将张欣跟李安娜碎尸万段。到了这天，我跑到医院去阻止，但却被张欣跟李安娜安排的人赶了出去。为了不让我阻止二宝配型，不惜报警将我驱赶。我忍着心痛，无奈地蹲坐在医院门口，只期盼这二宝一切平安。好在二宝一切没事。我欣慰地离开了医院门口。我刚到家门口，此时陈米正在我家门口等我。我看到陈米直接趴在他怀里放声大哭，陈米一句话没说。就这样，我哭了好久，感觉哭到眼泪都干了才停止。陈米看我情绪缓解了些，说：“哭出来就好了，好在我们的二宝一切都好。”我心疼地点了点头。待我情绪稳定以后，陈米交给我一个文件袋，我一脸疑惑地看着陈米说：“这是什么？”随即陈米告知我一件事，我当即睁大了双眼。陈米真是我生命里的救世主，为我赴汤蹈火，我怕是这辈子都还不清他的人情了。陈米为我做的这件事，让我瞬间燃起了生活的希望。只能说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没想到我的前男友刘礼是收了张欣的钱，才污蔑我婚内出轨的。现在刘礼将张欣给他的钱已经赌没了，甚至再次找到了张欣所有钱，不给就将他污蔑我婚内出轨的事公之于众。我没想到张欣这次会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。这件事好巧不巧被陈米跟踪拍了下来，难怪陈米最近一直神神秘秘，原来是帮我调查刘礼跟张欣私下交易的事情去了。这样一来，我就有机会夺回二宝的抚养权了。我已经让二宝遭受一次罪了，不能再有下次了。隔天，陈米陪着我将张欣跟刘礼勾结陷害我的证据交给了法官，再次起诉了张欣。张欣没想到自己私下找刘礼的事泄露，在法庭上，张欣无理争辩，只能接受了法官的判决。张欣被判婚内出轨过错方，并设计陷害我婚内出轨，双罪并罚，要求张欣交出二宝抚养权，并赔偿我10万块的精神损失费。当判决一出，我激动地哭了出来。这次哭不是伤心的哭，而是高兴的。我终于接回了我的二宝。见不到二宝的这段时间，对我来说是无比的煎熬。我从未跟二宝分离这么久过。我不在二宝身边的这段时间，
二宝只能靠奶粉撑着。但是强行断奶，让二宝的身体消瘦了不少。我看着面黄肌瘦的二宝，眼泪止不住地流了下来。再看到二宝身上骨髓配型那明显的伤口，我更是心疼不已。好在一切都结束了，或许是配型成功了，张欣跟李安娜没再找我。配型成功也好，也算是我家二宝救了一个小朋友。没有消息就是好消息。跟张欣彻底离婚以后，我过了一段时间的安静生活，这是结婚以来我过得最舒心的日子。独自带着2个孩子的日子是辛苦，但是比起曾经的婚姻里的生活，现在的生活要舒心自在多了。我的辛苦爸妈看在眼里，他们不忍心看我这么辛苦，也是有意的让我考虑再婚的事情。但是我的心思只想努力赚钱，照顾好我的2个孩子。第一段婚姻的失败多少带给我了一些阴影，没有让我跟孩子完全认同的人出现时，我是不会轻易再次踏入婚姻的。本以为我的生活会平静再继续下去，没想到不速之客再次找上门。张欣跟李安娜拿着一堆的礼物跟玩具来到我家，他俩的行为让我有些捉摸不透。难道张欣良心发现来看望2个孩子吗？但是就算张欣来看望孩子，李安娜这么殷勤的模样又是怎么回事？一切的疑惑让我很是费解。我怕张欣跟李安娜是不怀好意，赶紧发信息将陈米叫来我家。陈米来到我家，也是被这幕惊到，直接控制不住地脱口而出：“不是过节过年的，黄鼠狼给鸡拜年，没安好心。”随即陈米捂住嘴，尴尬地笑着。对于陈米的行为，我实在认同不过了。没等张欣跟李安娜开口说话，我直接问他俩：“你们这是什么意思？”张欣被我一问，也就不再遮掩了，一脸无奈地说：“不到万不得已，我不会来找你，但是我还是想请求你，能不能救救我的儿子？”我被张欣的话直接惊到，疑惑地说：“为什么求我救你儿子？你们不是已经利用我二宝骨髓配型成功了吗？”随即李安娜扑腾一下跪在我面前，哭着求我原谅她。我吓得当即退后了好几步。这是什么情况？原来张欣跟李安娜的儿子骨髓移植以后出现了排异反应，需要我的二宝再次进行骨髓配型，不然孩子可能就挺不过去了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并没有觉得张欣跟李安娜的报应，我心里反而很是心疼这个孩子。他也不过是个几岁的孩子，竟要承受这么严重的病痛。但是我的二宝又为什么再次承受这种痛苦？我的二宝做错了什么？对于张欣跟李安娜的不请自来，我愤怒地直接将他们2个人赶了出去。我无法接受这个事情。被我赶走以后，张欣无奈地拉着李安娜要离开，但是李安娜坐不住了，竟将拿的那些礼品砸到我家门上，开始破口大骂：“你个恶毒的女人，活该被抛弃！你这辈子就是被抛弃的命，你的孩子也不会有什么好报应。”此时李安娜就好似一个泼妇骂街，我懒得去听。陈米怕我难受，也是不断地劝我。或许看多了张欣跟李安娜的丑恶嘴脸，我竟不觉得有多生气，反而内心是平静的。但是我的内心还是犹豫了，毕竟我也不是见死不救的人，毕竟那个孩子是无辜的。李安娜的儿子跟我家大宝差不多的年龄，本应该是活泼的，在阳光下奔跑的年龄，如今却只能每天躺在医院承受生病带来的痛苦。他又做错了什么？陈米见我沉思不说话的模样，疑惑地说：“你不会是心软要救那对狗男女的孩子吧？”我则一脸坦然地说：“那毕竟是个孩子，孩子是无辜的。”
陈米当即生气到不行，一个劲跟我重复张欣跟李安娜曾经对我做的那个残忍的事。我听着陈米说着那一幕幕曾经让我痛苦的往事，心里没有了当初痛不欲生的感觉。或许我是真的放下了，心善被人欺，马善被人骑。陈米见我油盐不进的模样，也就不再劝我，但还是说让我考虑好。我知道陈米一切都是为了我好，但是我还是过不了自己良心这个坎。隔天我联系了张欣，张欣接到我的电话，很是激动，说话都是结结巴巴的。我将张欣约了出来，跟他说了我的想法，我愿意救他跟李安娜的孩子。张欣听完我的话，当即看我的眼神就不一样了，满含泪水地看着我，嘴里不断地说这谢谢2个字。或许此时张欣也不知道说什么话才能表达此时自己内心的想法。张欣对我的态度是我认识他这么多年以来感觉最真诚的态度，或许这是我见的最真实的张欣。虽然不是为了我答应救李安娜儿子的事被他知道后，态度接着就转变了，非要上门感谢，但是当即就被我拒绝了。我实在受不了李安娜的反差态度。就这样，我的二宝再次给李安娜的儿子进行了骨髓配型。我看着病床上躺着的二宝跟李安娜的儿子，我都心疼。很快骨髓配型完成了，我看着二宝苍白的脸庞，心疼的眼泪直流。二宝醒来后哭着不断叫着妈妈，我心疼的在二宝耳边不断小声说着，我的二宝最勇敢了，妈妈答应你，这是最后一次让你痛了。说完，我就抱着二宝默默流泪。等待二宝睡着后，张欣来了，我示意他不要吵醒二宝，然后我来到病房走廊，张欣一脸愧疚地看着我说，对不起，我对不起你跟孩子，我就是个畜生。我没想到张欣会说出这些话，或许是他跟李安娜的儿子经历的病痛，对于孩子，他意识到自己的错误。张欣的改变让我很是震惊，但是不管是谁改变的，好在他在慢慢意识到自己以前做错了。我想张欣询问了他儿子的状况，张欣眉头紧锁地说，现在还不知道，医生正在治疗，虽然骨髓已经移植，还要看最后的结果跟反应。对于张欣的担心，我表示很是同情，毕竟那是他跟他最爱的人的亲生儿子，他肯定会更加重视的吧。再看看我的二宝，我只能无奈地摇摇头。不过我会努力弥补二宝缺失的爱，让他在快乐中健康成长的。正当我跟张欣谈话的时候，李安娜突然来了，不怀好意地看着我说，你怎么这么死皮赖脸，贴着张欣不放手？张欣已经跟你离婚了，你不要再痴心妄想了。没等李安娜继续说，张欣赶紧将她拉到一边，愤怒地让她赶紧闭嘴。李安娜没想到一直对她言听计从温柔的张欣竟这么恶劣的态度对她，她生气地跟张欣大吵大闹，没一会竟引起了走廊上过路人的围观。最后还是护士赶来，将张欣跟李安娜训斥了一番，才让他俩安静了下来。但是就算被训斥了，李安娜还在不依不饶的小声跟张欣吵吵，张欣也无奈地扶着额头，不断唉声叹气。就这样，他俩互相推搡着离开了。我看着俩人离开的背影，不禁有些唏嘘。再好的感情也会被生活中的琐事给慢慢磨淡，最终都会变得平淡如水吧。没几天，我的二宝恢复的可以出院了。经过了这么多事，我发现我的二宝懂事的让我心疼。或许是自己知道我妈妈跟爸爸分开了，不会跟我说要爸爸，
但也或许是张欣不称职，没有在二宝心里留下好爸爸的印象。生活还在继续，再大的困难我都会挺过去的。我还有我的大宝、二宝，他们会是我最坚强的后盾。这天，我跟陈米带着二宝回医院复查，刚检查完，来到医生办公室这边，就听到隔壁病房有人哭闹的声音，整个走廊围观了不少人。我也很是疑惑，但是并没有凑上前去看什么事。医生则被吵闹声乱得无奈地摇头叹息。我以为是我二宝身体出什么问题，焦急地问医生怎么了。医生则赶紧解释道：“你女儿没事，只是你女儿骨髓配型的那个男孩手术失败了。”我一脸震惊地问医生：“怎么会这样？不是都好好的吗？为什么手术就失败了呢？反正是不适合的配型，不是同一个父亲的孩子，还是很难配型成功啊。”医生说我只是叹气。听完医生的话，我直接惊呆。李安娜的儿子不是张欣的，此时正在吵闹的夫妻不是别人，正是张欣跟李安娜。原来李安娜的儿子并不是张欣的孩子，而是李安娜在跟张欣在一起的时候，背着张欣跟前男友发生关系后怀的孩子。李安娜自己也不知道自己怀的是她前男友的孩子，还一直以为是张欣的孩子。就这样过了这么多年，要不是这次李安娜的儿子生病，或许张欣还一直被蒙在鼓里替别人养孩子。这还真像是一场闹剧。张欣知道了李安娜的儿子不是自己的孩子后，直接不再管李安娜母子俩了。但是孩子的病还是要治，无奈之下就找到了孩子的亲生父亲。好在李安娜的前男友不是没人性的人，愿意救自己的儿子。好在配型成功，孩子手术成功。但是李安娜的前男友并不想负责任，她前男友还是个混子，无业游民，连自己都养不起，更别说养老婆跟孩子了，简直是痴心妄想。无奈之下，李安娜就带着孩子回到老家。毕竟声名狼藉，她已经没脸在城里待了，自己为了孩子治病也变得身无分文，只能回老家投靠自己年迈的老母亲。但因李安娜的坏名声也传遍了村里，自己母亲也无脸见人，只好将李安娜赶到了远方亲戚家暂时住一段时间。张欣则后悔的肠子都青了，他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真心爱了这么多年的人，竟残忍地背叛了他，还生下别人的孩子，谎称是他的孩子。所有的事好像一场梦，似真似假。张欣跟他母亲哭着跑到我爸妈家，求我原谅，让我为了给孩子一个完整的家跟张欣复婚。我看着张欣的母亲哭得鼻涕一把眼泪一把的模样，心里很是堵得上，好像什么事都得他们母子俩说了算。他们说离婚就离婚，说复婚就复婚，把我当猴耍呢。我当即果断拒绝，我是绝对不会跟张欣复婚的。出轨只有0次跟无数次，我不会再让自己陷进万劫不复的境地了。那种痛苦的感觉让我生不如死，我这辈子都不想回忆那段最痛苦的日子。我以为我的拒绝会让张欣母子俩全身而退，没想到竟适得其反。我的拒绝引来了张欣跟他妈妈的剧烈反应，每天找人往我家门上泼油漆，甚至电话骚扰我爸妈跟亲戚。我的亲戚竟劝说让我为了孩子跟张欣复婚比较好，亲戚不过是旁观者的角度，他们完全不理解我所承受的痛苦。我无视张欣母子俩的无理取闹，但是张欣母子俩趁我不在家的时候，跑到我爸妈家各种辱骂报复，扬言只要我一天不答应复婚，就要我家人这辈子都不好过。我的爸妈
被张欣母子俩折磨得不轻。既然他们如此的没人性，我也不是吃素的。我在我爸妈家门口装了针孔监控，将张欣母子俩的丑恶行径全部拍了下来，随即报警，将视频交给了警察。张欣跟他妈妈因涉嫌私闯民宅加寻衅滋事被抓了起来。张欣母子俩很不配合警察的调查，张欣妈妈还把警察给抓伤了。随即张欣的妈妈就因为被警察人身进行攻击，被警察控制了起来。我看着被警察带走的张欣母子俩，没有一丝同情，只觉得罪有应得。他们总是一再挑战我的底线，总觉得我遇事会妥协。可是我不再是以前那个软弱的自己了。张欣失去了原本属于他的幸福生活，现在的他没有了孩子，没有了幸福家庭，一切都是他自作自受的后果。这次我的生活彻底恢复了以往的平静，我不会再允许张欣来打扰我的生活，欺负我的大宝二宝。上一段的婚姻生活对我的生活带来了沉痛打击，但也是对我的一个教训。我明白了自己对婚姻的认知，更清醒地知道自己想要的什么。我不会再自欺欺人地去乞讨不属于我的东西。不管未来如何，我还是会对未来抱有美好期望，并积极健康地生活下去。希望每一个在婚姻里迷茫的人们都能够收获幸福与快乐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